整个一个弄不齐吗？小明是做什么的？农村待业女青年啊。四个捆盘八个小瓶。小瓶现在又去喝酒了。我是真的喜欢小瓶了。待业女青年看不上你工作了。待业女青年500万一个月。还不干了。三个烧饼，我买三个烧饼掉地上，我也捡起来吃了。一个烧饼4块的。Welcome to now. Welcome 没有点儿 to now. 飞龙在天，学吧，都是活儿啊。你不会说英语就不要说。说出来人家笑话你哦。Welcome to law. T.O. 你显然欢迎大老窝，然后用百度翻译一下，也不会出这个错误。哎，用手打，我谢谢你了。以后复制粘贴哦。直播间里有很多的装逼的人，然后用那个复制粘贴，然后。很多装逼的人，然后复制老挝语，我都看不懂，他看懂个屁哦。2000是500万嘛？对了，MeWork。